吃饭了。吃算就算了嘛，还求着生的让我吃嘛，这个。你们听说过美金一户生大饭，听说过99吗？咦，这个味道好难哦，你个人吃。浪点美味算起来不喜欢。我今天有鱼头吃啊！这么小的鱼头要吃你吃？啊！哎，先别走。吃饭了。老爹吃饭了。